其实哈，这个问题的话哈，我的客户哈，现在都面临很多这种问题，就是讲，他现在有拜呀、啊，问题他的子孙，引荐不一定要拜呀、啊，那怎么办？所以在他老的时候，他就要先想好了，哦，要有一个备案，就是说，一般我都会建议他，你就是去挑两三个寺庙，有的那种永久的，你就一次缴费，哦，那个费用大概可能到二三十万了哈，一次缴费，但是它是永久的，永久的哈，所以永久的话变成说，我不怕说。以后我的子孙拜不拜？而且也不怕没去处。对、啊、而且他们去的话都会有规定，要用他们的牌位，因为他这样的话大小才会统一嘛。对对对。啊、不然一个以前的话就是一个大的，一个小的，一个高的，一个宽的，那就很不整齐、啊、所以你现在去那种寺庙来讲，都有专门在处理这个，就是说他的牌位一定很整齐。啊、很整齐的话，那这个。原来的牌位当然要烧掉，所以你一定要跟他讲，因为我们现在就是要到这个新的牌位这边来，这个位置也是有挑两三个位置让他补补。烧掉要怎么烧？烧就是先跟他烧香，跟他讲，然后这个牌位要拿到那边去嘛。拿到哪里？拿到那个新的那个地方，然后请他们一定要过去，过去要一个时间嘛，那你也在拜拜那。最好再确认一下，这个某某历代祖先，是不是已经有过去新的牌位？有的话你才能够烧，没有的话你还在等一下，还在等一下。啊，再来哈，像我都是这样子的哈，我会再把原来的香灰，原来他们家里的那个香灰，用一个那个袋子装起来，红包袋装起来，然后呢把它放在他们那个。就是牌位的新的牌位的后面，甚至一个请他们就自己收藏起来，万一啦，改天有子孙要拜的时候，就可以把这个香灰有没有，就是拿来新的那个香炉这边，他就可以，比如说他到美国要拜也可以，改天要拜也可以，能够香会啊那下，哎，对对对，好。现在有的少年啊吼，厝的无你系。公妈，对，公妈看嘛，拜公妈，又不拜公妈，对，有诶拢衰是，迄个庙内底，庙内底呢。那这个要紧吗？哦，就要紧呢。这个我要讲一下，如果家里是有男生哦，所以我们不要说对女生不公平呐、啊，或者是重男轻女。可是，在你的这个祖先音律里面，如果说你是十波，你有就是说爱拜祖先这个责任。也是一样，你不要说啊，我扁担摆几万笑脸，然后就不会弄白板。像我有一个客户，就有一个案例，他们就觉得拜祖先就麻烦，啊，就爱个拜拜从啥呢吼？伊就拢个请去佛寺，听人讲即马会使去所谓的菜等，他就都全部把他请到那边去。哇，请去之后完蛋了。因为你没有经过祖先同意啊，他们也不愿意去，你拢个请请去，你知无吼？结果开始哦。他们家就是有四个男生，全部都死掉，剩下两个女生，两个女生当初也是鼓励说啊，那就麻烦嘞，拜祖先，今嘛人就侪人无拜嘛，袂安怎了？就伊嘛出租椅上去，结果他们也出车祸，结果来找我的是他们其中一个姐妹，对，先来报名，然后两个都来，结果一个等咖哈。就真的断得很复杂，然后就装一只，一个是十个手指头，剩下两只，就是都残缺。他就在跟我讲他们的故事，就是自从他们把祖先公妈拜全部拢请去呀，一熬开始一个一个拢无。对，所以我们人不要用我们人的想法，我们要慎终追远，就是说你的祖先到底他有没有这个想法，因为眼睛看不到。都不知道害怕，他们的魂魄都是在的。那阿德，你到我的拜，那个新竹拜阿爸。我住的地方没有，可是我弟弟有。一般租房子快不会很坑的。对啦。你什么租房子？你刚才除了被鬼啊，跟那租房子。没有，就是因为我妈妈住高雄嘛，所以就是新竹拜是，因为我妈妈跟他这样。啊，你无讲。对对对。提起来就对了。没有，伊无请等于摆啊，伊妈妈要摆，那为什么没有？
为什么没有？好像从来没有这样的念头过。对，嗯，从来没有。但是就是郑大哥，我们台湾有一些习俗的观念是这样，就是说父母都还在哦，他们就会去拜这个祖先。对，阿因的高代公，等到他们离开之后，阿斗爱兄弟，虽然拜祖先，有的他们的观念爱奔出去。嗯，对，有的是这样的观念。拜祖先还是很好的，对，会得到庇荫呢。我的老公他就是做了一件很好的善事，我觉得他做得很好。伊都拜去听着讲，长辈里面有一个姑婆啊，是安怎？敢那小时候是童养媳、媳妇啊，啊来到这个家庭，本来是讲大汉要嫁哦，内底一个哥哥嘛，啊到尾人嫌伊敢那较欠死安怎，没有娶她。然后后来其他的兄弟姐妹都结婚，他也都没嫁娶，等没有嘛，那日子就在这个屋子这个家就这样一直默默在那边过日子，等到老死，人家不让他进到那个祖先的那个，因为他认为这是那个新妇啊，我靠丽娜嘛，那最后是把他放到一个比较偏远地方的一个小庙，那我老公只是偶尔听到以后，哎，他从听到以后开始。每次回到家乡去拜拜主持的时候，先到那个小庙给他上香，给他求平安，谢谢他当年照顾那个家，不然没有人去拜他，所以他去拜他，然后再去拜主持，我觉得还是要拜敬鬼神嘛，还是要敬鬼神。我想问一个问题，因为像有些人家里拜祖先也有拜神明嘛，就你看伊迄红粿堆顶的是有，譬如讲一个观音像，啊是讲有土地公，啊神主摆下的财地边啊嘛。对，那像我家我没有拜神哎，我就只有祖先牌位。那这样子是也行啊 ，OK 的，也可以啊。因为其实哈，咱的祖先是主，是主人呐、啊。神明是客人。好，所以呢，其实家里如果有祖先还有神佛，其实是。祖先是主人，那你比如说有的人现在住的房子啊，或买的房子空间都不够大嘛，对，那像志伟这样拜祖，只有拜祖先没有拜神明是 OK 的，是可以的，不会说犯什么忌讳或者什么。王老师领导嘞，我家也是在拜神主牌，有神明也有神主牌，啊，不过老师讲的没有错，一般如果我给安心为哈，曾经有个信徒，他家里面只有神，没有神主牌。对啊，按河水那边保佑，因为按神为那最后最后个步骤，按那里有贺不？有贺。对啊，爱门啊。对对啊，那个神明就只是说贺，但是爱要求伊来拜祖先，啊无伊是大人祖先无来拜吼，无给其他个坐吼，伊就要坐拜谁？对，所以神反而很尊重祖先的。啊，你跟我达刚修行。我怎敢相信？是哦，点一炷清香啊，一炷一炷，哇！啊，可是我看过很多大楼哈，一般是租的等周围哈，一般人他不爱红，不用点点香，对啊，所以说祖先他也可以谅解，因为我家是我个不家己所在，没自己的地方嘛，我说只能，但是我有这心，我只能把你请到佛寺去。啊，刚没在拜汉堡。什么意思？你讲贡品啊？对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中秋节拜月饼，端午节拜粽子啊。哦哦。重阳节要拜大菜啊。对。然后还要拜那个忌日嘛。是。我就跟我爸讲说哦，爸，我这样一年要拜好多次，还有阿公阿妈的哈，要不要全部在重阳节一起拜这样？对。然后我就宝贝问他嘛，哎，我都是这样子讲的哈，你哪答应哈？你有一个行贵的，一个就好了，你现在拔三个盖对吧？三分之一的几率总有中吧，第一个就行贵了，就不用，后面就不用拜了。是，谢谢爸爸。对啊，要不然一年要拜，过年也要拜，然后清明要拜，然后还有重阳节、端午节、冬至，我一年要拜六次呢。然后我儿子就说，爸，你为什么要常常拜啊？我说我以后死了换你拜啊！我儿子曾经讲过说不能送去庙吗？我说你送去庙哈，祖先就保佑不到你了，你就不会发财哦，不会身体健康哦。我儿子就知道，从小就要灌输他这个观念。郑大哥，有一点很重要，很重要，我一定要提醒观众朋友，就是我刚有讲到生魂绝魂的问题嘛哈。如果我们真的都没有拜祖先，没有给他一个位置，也没有。把他安奉在佛寺啊，或是比如说王老师说他们以后的庙要，专对这一个有一个归处哈，
你一定要超度祖先，不然他们就是所谓的孤魂野鬼，他们就会变成孤魂，无人红塞，无汤加，无汤应，所以一定要参加。如果我们观众没有在拜祖先的，我会真的呼吁七月份各大寺庙，不管是你们家住附近的寺庙有在办超度法会，一定要去办超度。对，一定要去办超度。我知道你要问我了，我从今天开始答应一定跟老公去拜拜他们的主持。我知道你要问我了。我什么话都没讲，哪有来宾进来宾进来？我知道你要问了。以前都说老公你拜你的，我拜我的，你那边我这边。但是今天听完以后，我决定改变。我要去看人的那个啥神明厅吼，那有的神明厅的天花板啊、天棚啊，好，那分到安尼拢乌去啊，你知道吗？我拢想讲奇怪，你看到你那，你敢没想到你的戏？对不对？对，好，不是叫你不要拜了，而是说那个对身体应该还是蛮伤害的。抽风一定要做好。抽风现在嘿，现在都有抽风的那个装机制啊。是是是。那卡数了，因为基本上足济人其实厝会装潢嘛，无想要下迄神明厅，还是讲公妈拜。那这边哪处理哈？以我的状态来讲啦，好，我一定会跟他们讲。如果说你不管是任何，如果不同信仰不同，起码因为安那嘞是大人，这些信仰是安嘞，这是民间的信仰。那过来就是讲，囡仔伊可能信基督教，是耶稣教，或是信什么阿拉，信很多。现在因为今晚拢大家拢大同那个世界村的观念，所以有真侪伊信教，伊该信伊的宗教。那伊的宗教内底，唔是咱的民间信仰，伊就无拜咱的这个公妈。好，那无拜公妈的时阵，啊，囝儿是谁无爱拜公妈？啊，是大人伊嘛，阿拜蛮热闹。而且现在有的公妈都放在上面，煮菜煮啥个关起，老岁仔人拢无法度。对，他所以就是会想到说，啊，是不是这个有一个地，有一个方法来处理这款代志？那有时常常会来问，那我会跟他讲，你第一点把你的困难跟你的祖先讲，你先跟你的祖先讲，你有什么困难？就敢那甲你的师大讲，你有什么困难，啊，你的难题，师大都会甲你解决。比如讲刚刚那个小朋友，他真的是因为那个烟会那个，其实那个很好解决，因为你的点香就好啊，点香就好了。那现在的话，你跟师大人讲，你甲拔杯，你那个叫什么？那个公妈，你就是要拔杯。那拔杯又讲，因为家里的状态，比如小孩子的性不很高，那以后就无法度人家去拜。那现在我已经老啊，我无法度人家拜。那是不是我有一个办法，给你请去拜位啊？比如请去塔啦，请去倒位啊？那这样子，只要你拜杯，你的公妈三杯同意，公同意。那中间如果说拜无杯怎么办？是大人你该讨钱讨无，你安怎？塞奶嘛。就是跟他讲，就有很多事情都是讲。啊，讲久跋久都是会背，伊到遐嘛是讲，啊人都不爱提咱，咱嘛是好啊，来提嘛好。那你要告诉他在哪里，我跟你帮你看的那个地点在哪里，那请他自己去看。那再来就是隔了，比如两三天以后，你就跟他讲说，迄个所在阁真好，环境阁真好，阁有人通阁听经阁啥，那他同意了，那到时候就请老师来处理，就是把他请过去，或是你们可以自己处理也是可以一样。就刚刚讲用下拿，把这个公妈给砍一下，哇靠！我们刚刚外表那个叫新珠白啊，那个公妈砍，公妈砍可以用那个。那挂金纳奶，那个其实可以回收，或是当垃圾车走，垃圾车走，那个就是因为迄个坑就是伊的厝，迄个厝已经收起啊，爱好你的公妈收起，因为那个东西现在没地方烧，里面还有玻璃，它是没办法烧的，但是里面的那个牌，这个就不行了，这个要一个一个把它带到那里去以后，一个一个把它请到你的新牌，新牌以后这个要化掉。这不能随便乱丢，外面那个龛是可以纳纳用回收走。我咧想讲吼，这卡行李箱吼，那拢无人发现啊，到尾有人讲啊，这落那粪扫，怎啊垫咧等咧迄个啥，垃圾车啊再造，啊怎啊甲烧掉，这毋知安怎？他其实不会怎么样，他不会，我讲遐个灵袂公公伫遐啦，但是他会变成讲。难讲，我都幽魂啦。哦，幽魂，嘿，较容易成幽。周老师，你讲吼，有个人迄个
啊，祖先的牌位内底字写唔对的嘛未使了。对啊，嘿，我好像有一个吼，就是讲因迄因厝内本来吼阿公的时阵袂歹，啊，到甲因爸爸的时阵，因爸爸的时阵就是用买厝，啊，买厝的时阵，伊想讲啊，反正咱公妈会请出来，啊，因为阿公的时阵是伫咧因咧宗族的，那他们就是把它抄下来，可能抄的过程什么拢抄唔对，啊嘛唔敢请。都买厝可能无钱，也唔敢请老师请，啊，就抄个乱七八糟。这内底吼，因为咱有一个叫做两生合一道，这个中间吼，红色的字是我加上去的，伊就是安尼吼，咱即马算吼，那这个叫生老病死苦，生老病死苦，生老病死。一生啊病，因为这个所在都一定要这样子，叫两个生合一个老。结果因真正吼，厝内大家拢乱七八糟，四个因为就是我讲爸爸来了，四个兄弟。做了啊，做什么了？什么会有的人车祸什么，大行拢袂顺的对啊。后来一个老三呐、啊，老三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也是看我们，像哇，那就找我一个，我安尼感觉吼，伊讲嘞，我说你找一个时间，伊叫我伊找一个十五的时阵，我叫伊讲你家己请出来，啊，你家己开刊，你家己算看嘛。他一算不得了，全部不是死就是苦了，很糟糕的。那后来他就说，那老师这怎么办？生老病死苦，不是死就是苦。生老病死苦，伊毋是五字，啊，即马再佫加一个六字，吼，生老病死苦，生老病死苦，啊，伊毋是你啊十字毋就到苦了，嘿，啊，所以我们要十六个字就会刚好是叫生，它有固定的字数啦，对，啊，有的不会写一头乱青菜完那个下的，啊，生于什么时候？其实哈，啊，这个都有它的一个造，它的那个叫做一个模式。后来我帮他写好了以后。全部拢是改一下，这边拢是生，然后你们看看哦，生老病死苦，生老病死苦，生老病死苦生，这个是生老病死苦，生老病死苦生老，这个叫两个生合一个老，嗯嗯嗯，对，一定要做得很清楚。伊、哦、结果我甲做好了，哎，伊经过无外久了，真的家里就很顺了。他就跟佫再来甲他讲，伊讲那我的兄弟们也是感觉那种足无好，伊看我安尼敢那袂歹吼，是不是有甚物办法？伊讲我啊，迄唔哈简单啊，就是我给你的这个资料，你就拿回去叫他们照做就好了。你也免过来找老师嘛，免过提钱给老师啊、因为我的观念就是说，我是要帮你做好，我不是一定要赚你的钱。结果因真正大家全部拢照做，还有这个公妈白来对哈，现在就乱呢，就这样很多。他因为以前的社会哈，捌字也较少，唯得啊，村长、林长来照抄啊，写的不对的太多了。那再来就是有一些。也有这么重要的事情，把人家抄错了，你们就惨了。因为他们不懂这个，阿维嘛是声称是老师，伊就比如讲，旧的公妈白、公妈看要换新的，伊拢照抄来，对唔对？照抄唔对，其实是错的。你也要讲换一个公妈看，一定爱去查，有多帮无？无入去的，还是减写，还是字写唔对？像我们就是像。周老师讲的，我们一定要按照这样的字数去写，而且要查得很清楚。我捌办一个就是，哇，因到有够乱的，甚至小孩子都犯罪，去用关啊做歹代志，那么出世的囡仔规旁哦，拢无一个好结果。结果他们家的祖先牌，我他来查的时候，我跟他说，你们家的祖先真的有问题。一打开怎样，你知道吗？乱伦，乱写一通。乱伦。对，比如说。啊，比如讲阿公爱坐个阿妈坐，伯仔爱写坐位，对吧？阿妈一对，阿妈一对，对吧？伊即马即个阿公写个伊的新妇坐位啦。哦。嘿，啊妈妈就写个好生坐位，这不是乱伦吗？就乱写里面很乱，然后还有多房的嘛，写唔丢名嘛，写唔丢就很乱。还有更乱的是有一个哦。伊本来是在我们罗东，是以前不是我们小的时候，他们是那个太平山都会迄个 hinoki 呀，做迄个快木，然后那个叉顶很大，很有钱，但是伊娶三个某，招三个某，今嘛有六个囝爱饲，啊伫开公车，佫做袂顺，为虾米你知无？他请了一个老师帮他办祖先牌位，敢那改写外口迄块。内底无，内底空咧。他来我就说：“啊，恁祖先拢无位通啊坐。”他说：“敢有遐严重？”我讲有哦，恁公妈坎内底，你去看麦，内底是空的。哎呦！
对，就所以他一败涂地，还负债累累，有诶真乱七八糟，他连什么大伯，有诶连阿姐，就写写落去，有诶吼公妈前面写，后面也写，那个叫公妈拜后边拜较杂偏，那个都家庭到尾拢足乱诶。我们把它整理好了以后，大概拢真顺利。对，所以他这个这应该讲性急又未使性急无啦。对，所以。那你感觉度过迄个完全拢无咧拜？无咧拜当然真济啊，哎呀，底下我那个有。三个兄弟，老大是已经死去啊，不过伊个囝拢倒来厝里拜。老二是无咧信这套的啦，完全不拜，做啥了啥，做啥了啥。老三呢，因为安那，伊足认真嘞，结果伊安那，伊拢逐工拢有咧拜咧拜，开一间小间公司啊，人结果人赚甲足好势。迄老二定小间公司啊，对公司啊，但是伊赚钱拢白咧白啊白咧，拢真正拢有钱，因为公司就公司，敢讲小间公司啊，他不想做很大，嘿，因为做真细，因为安那伊免钱，因为囡仔啥也免另外。结果老二唔是等下要甲伊借钱，就等下要甲伊老爸老母提钱。啊，这个就是安那，伊无拜嘛。啊，人拢讲，啊，就是拢恁拜，恁拢互恁得了了。啊，其实是安那，伊老二唔拜，啊，老大是无法度拜，老大都无去啊。啊，不过因的囝拢倒来厝里咧拜。哦。嘿，所以就拜公妈，能够慎终追远，也是很重要。道理。嘿，你没有办法拜，有没有办法拜的方式？嘿，但是你有办法拜。你就要去拜，因为毕竟老爸是生咱的，阿公是咱的老爸，阿祖是咱的阿公，迄种乖嘛，对不？所以讲，迄点教育，祖先有个崇敬，对对对。